本席在这边哈，我想要问这个有关观光的问题，请业务单位出来做答复。后面吼，我想请教，咱即马九江观光的伊的回馈机制是安怎？回馈机制有分安尼嘛吼，实在九江在地，咱的村民只要是涉及1年，在九琼村涉及1年以上的村民，都有享有，不管是土葬区啊、是纳古塔，都有享有就是变成70%啦哈，就是减少30%的使用管理费啦，这是针对九琼村民啦。那当然，佫针对乡内中低收入户哈，这个纳古塔咱使用是免费的。但是土葬区是有减免50%，好，这个有分这样子的优惠。但是这咱嘛了解啦吼，这个观光是设伫咱九江，对咱九江是有影响上大。所以才会甲咱的九江的村民啊，都在优惠的范围啊，所以折了30%，就是它使用管理费70%使用。但是这是针对商家的部分嘛。针对商家，因为这是针对九琼村民使用那个，所以这是针对商家的部分才有优惠嘛吼。是。但是咱嘛知影，这个纳古塔设伫这个九江的时阵，伊影响是整个的九江村，毋是人商家的部分嘛。我想在这边跟代表做一个说明啊，一定这个优惠其实要去参采咱云林县所有邻近乡镇市的优惠措施啊，佮参采咱的考量咱的使用管理费收入成本。因为咱使用管理费的收取，跟咱国联关其实评比要，我们算是收费算是比较低的。那而且咱考虑讲，咱的使用管理费跟一年大概修理偌济，啊，佮注定支出偌济。所以你若讲要佮扩及到全乡的这种回馈机制来讲，不管是咱的收支条例多少平衡，而且这个在云林县的乡镇市的所有公有营官吏的这个公务营的使用管理费来讲。都是这样子回馈的，我们没有比人家，我们的优惠其实它比人家差啦。有的地方它还只有折了20%，所以讲伊咱乡虽然讲咱的收费是较低廉，但是咱的优惠咱绝对咱嘛无比人更较少啦吼。所以讲在这个地方也跟代表做个说明。安尼，那安尼去讲到费用的部分，咱像咱即摆观光伊的管理，它的裁员是以目养目，还是讲经过由财政课这边来？甲咱的民政这边，伊的费用是安怎其实并没有裁员，伊无专款专用原因是咱的使用管理费收取都纳入公司，所以是以目养目嘛。我们没有其他的裁员，都是使用管理费。管理嘛，对不对？没有错。对。若像安尼的时阵，你来看，伊影响的是整个的九江村嘛。但是咱即摆回馈的部分是针对商家尔，但是是毋是有其他的方法？会使互整个九江村民感受到讲，这个部设伫阮遐，伊造成阮九江村非常大影响的。只要是非常大的影响。因为阮是以九江村民为就是减免优惠啦，所以讲九琼村民你针对的只有商家，但是它影响的是整个大九琼。是安尼啦吼，代表因为咱目前我说过了，咱总是要去优惠是咱考量讲，咱要使用管理费，咱就当去支付无，因为是即马。你要去消费寻求补助，不管是中央还是管境部，他都认为这是您的自有财源，爱可以惯例的。所以讲，我们要去算看讲，咱的收入偌济，考量讲咱会当去指引的，不然，尤其是我拄则有讲到，咱过来要新建第二座纳古塔，咱的自有财源在倒位，我们要想尽办法。这个部分都是没有办法外援的，你的自有财源你若无，你要家己去控管这个。对啊，所以这就是咱管理上出问题啊。因为我会记讲，因为这真侪乡亲吼，都有来跟本席在这讨论这个物件啦吼。因为即马咱是针对咱九江村的商家才有30%的优惠嘛，中低收入、低收入呢是另外一个部分的问题，咱即马就暂时卖讲。但是10村内底，甚至嘛有外乡镇的人嘛是来咱遮安葬。伫安尼的情况下，如果说在我们不增加收费，但是，比如讲其他的村要来咱九江遮安葬的时阵，也是讲寄塔的时阵，原有的费用不变，但是嘛爱为伊内底抽30%，也是讲偌济这个经验来回馈整个九琼村民啊。
唔是讲干那丢标穿，啊那丢标穿无死人的，是不是他没有享受到这个优惠？目前是这样啦哈，伊咱希望管理会来讲要去抽算这样子，咱真正是做袂到啦。未来咱的第二种让古塔如果新建，尤其是以后咱的收费标准变像咱较早定的安尼的时阵。不过过去的物件袂使搁摕来即马讲啊，因为过去有瑕疵的物件，即马咱就是爱改善甲管理，敢毋是？可是我们要算出我们的收入跟支出，咱怎样是无钱时间来当做到安尼，而且咱参采我拄则有讲过，咱要定这个优惠标准，它是常勾所有营理县其他乡镇市公所，我们的优惠没有比人家差嘛。但是靠对你嘛知影，这是地方自治嘛。是没有错的。大项拢参考别人的物件。但是咱考量咱的自有财政的财政的状况嘛。所以这就是咱家己要去克服的部分啊。所以你袂使把这个物件全部转嫁到九重村民的身上。所以刘代表，我咧遮做一下说明啦。依靠早定的自治条例，咱的使用管理费既然是定安尼，我们也不会在这个时候再做。较早的自治条例，足侪你即马也没有实现啊。无定是定，咱袂使讲。你经物件来讲，这个物件对阮公所有利的，我就来用。但这个物件是要回馈乡民嘛，对吗？你现在提这个意见，我们只会纳入参采的是无钱去做这样讲全面性，尤其是去乡村的每一个户去做一下回馈，无钱咱确实是这较有一个困难度咧遮。这可能就要考验着咱公所规个团队，看咧安怎来改善较好，因为袂使讲较早过去安怎。较早过去，我嘛知影公所有真侪物件，需要改进的物件，即摆嘛拢改善了真好啊。你袂使讲较早也是讲隔壁村，隔壁乡镇伊是安怎做的，因为咱这是地方自治嘛，你嘛知影咱公共咱是独立管理的物件这个独立管理的物件是毋是着咱靠对这边咧去想办法改善？我是互咱公所遮一个建议啦，后摆咱若要去咱九宫安葬的人，拔川的人。是毋是要抽部分的这个回馈金，互整个九宫村民？毋是讲九宫有丧假的人，若无丧假的人要安怎？你敢知这影响偌大？你想着设伫学校边啊，这已经无法度清算嘛。当初一开始的设计发包管理就出问题啊，这整个都是问题啊。后来它影响到九重的地价无法上涨啊。人隔壁村的大川的土地拢上涨，你伫九宫公共边仔的土地，你看它的成交率有多大？对吧？这个是整个大影响的，不是敢若影响讲商家的人才有影响。我希望讲靠对你这边，这个公共的部分，你可以真的针对整个林内乡，还有整个九重村被影响到的村民，不是敢回馈商家呢，因为它是影响到整个九重，不是只有影响到九重商家呢，啊，无商家的人，他是不是伊都没回馈？啊，他有没有受到影响？有的就住伫隔壁的啊。这是长期的影响啊。虽然咱无住伫边啊，但是咱嘛要去住伫边啊，遐人整个九重村民都要考虑嘛，敢毋是安尼？那其实这个部分我们会也应该是要看看我们能不能负担啊。我想是这个样子。那往后的规划，也代表了这个建议。以后我们第二座纳古塔新建的时候，那我想我会比较那你比起第二座纳古塔，你还是要建在？我们当然是在原来的合法用地范围内啊，一旦无钱。规划考量，因为是咱并没有其他适合的新建的公有土地啦。如果讲你说还要在外去自有土地去取得新加这些成本，基本上咱无条件负担的啦。所以讲，目前还是在原来的合法用地范围内，那无可能够其他多的成本。那所以说这样子会不会造成九重村民有很大的社会不良的观感在里面？依照不良观感都是因为土葬区它的较早传统的土葬区的使用，它影响到村民的安宁较多啦。因为即马都无法度保障九宫村民啊，你即马要搁起一座的时阵，是不是你没有更好的办法之下的时阵，你要搁起？这个是我们乡必须要面临的问题啦。我想代表会跟我们公所是一体的，你们介绍很多东西，咱的乡亲甲恁订正的，但是咱公所要考量是讲，咱有法度去执行无啦。所以讲，如果讲代表人认为讲这原来所在无适合，但是咱总是要有适合的用地。这不是土地有适合甲无适合的问题，即马是你们回馈机制的问题。所以我说，我们将来要高是一定要搁起的。因目前自治条例即马定的使用管理费，敢若会当收支打平呀。所以讲，我无法度搁去针对全村的地方去做回馈。未来，咱我还是要寄望说，我们以后的第二座纳古塔新建，我们的收费有比较提高，甚至于说我们的回馈机制，我们到时候要纳入考量嘛。那你目前有什么样的考量？你刚讲的那个回馈机制，我们要去考量说，我们的偿债能力有没有办法去
做这样子的新建之后，我们有盈余，当然我们再来考量回馈机制嘛。我感觉咱拿来公司真正足可怜的，我们每一样都要靠他的奖金吼去争取啊。它其实这种经营啦，因为财政困境的状况，也只有说我们公所要朱杰开这跟代表会的支持啦。因为如果公只是说希望说，因为我们既然是财政这么困难，又要求做什么回馈，做太多事，这是我们真的是没有办法。这回馈他财政困难，这是两回事，这不能混为一谈。那我想就代表我公所的立场，我们会尽可能去把你们的意见参采，但是要看我们有没有能力去执行的时候，我们当然会去做这样子的建议啦。我们会去来做的，还有很大的商业空间啊。那第二座纳古塔是公所，我们现在目前都在努力当中啊。但是回馈机制要先用好。回馈机制当然以后第二座纳古塔现在完成那定制条例的时候，我们当然是要去考量说我们怎么样回馈机制对我们的乡民是不是多一些回馈，我们也会来做考量。老师你啦吼，你真认真去回答啦，但是这我嘛是我身负民意，我必须要传达，在这边做传达。因为这个公路确实有真大的问题，这个必须一定要改善，不然未来会有很大的问题。